困惑，各位请看。我原以为会是一场圆满的婚姻，可是结果根本就不是这样的。他现在一点都不相信我，一点小事就小题大做。当初我不顾父母的反对也要和他在一起，可是他根本就没有把我和我的家人放在心上。我们刚结婚才1年多一点就开始分房睡了，这样下去对彼此都是折磨，不如离婚算了。掌声有请这一对，有请。杨先生24岁，来自四川，服务员；吴女士23岁，来自重庆，自由职业。来，有请两位，有请。欢迎两位哈。结婚1年，对，新婚燕尔啊。小片最后说已经分房是吧？对，现在已经分房睡了。啊，谁提出来的呀？我提出来的。为啥呀？因为他自己做的那件事情，不得不让我分房睡。啊，他做过一些什么事儿呢？你自己问他呀。对，你做过一些什么事儿？我自己问来。我都不知道我自己做错了什么事情。他不知道，你看，要不然自己做的事情你自己不清楚吗？没事，要不然您给说一下，好不好？他不因为愿意说，他抵赖。他在酒吧里面上班嘛，然后他异性朋友不是很多吗？他就天天跟别人聊天，他根本就没有把我放在心上。是不是跟别人聊天啊？我是跟人家聊天的，但是我没有经常跟人家聊天呢，因为这是工作需求。结婚之后压力都很大，都是靠我一个人来支持的，他们都是我的顾客。如果说我不跟他们聊的话，他们怎么会来酒吧消费？你每加一个人都说是你的顾客，你有那么多顾客吗？做销售人员的加很多顾客不是很正常的事情吗？那你根本就没有把我放在心上啊！那我怎么没把你放在心上呢？说说他怎么没放在心上？他每天除了上班都是出去混酒。出去混酒，这个混酒就是喝酒的意思是吗？对啊。你这个职业你写的是服务员，到底是做什么的呀？因为我们酒吧是这样子的性质，服务员他也带有销售性质的。哦，就是您是在酒吧里工作的，是这意思吧？对，晚上上班。对。啊，所以您指他除了上班就是混酒，指的是干嘛呢？就是跟他那些朋友出去喝酒嘛，有时候都是夜不归宿的。我怎么又夜不归宿了？我每天下班，我没按时回家吗？你没有夜不归宿吗？4点钟下班，我没按时回家吗？反正我是不知道你干嘛去了。就像有一次你生病一样，你跟我打了那么多电话，因为我是在上班，手机是放在办公室里面的，完全没有听到。但是你后面你为什么要把我的电话跟我的微信全部拉黑呀？难道你就不知道出个上厕所或者是吃饭的时间给我回个电话吗？我都说了，我的手机是放在办公室里面的，而且那天又很忙，领导根本不会让你去拿手机看。你明明知道我生病了，你回来都不关心我一下，就知道对我大吼大叫的。你看嘛，总是为了这件小事，他就跟我莫名其妙的跟我吵，跟我闹。那还有一次，当我去洗澡去的时候，你拿我手机跟我朋友和同事他们发信息，你发完信息也就算了嘛，你为什么要把人家删除了呢？我不把他们删除了，难道你还要跟他们继续聊下去吗？我都说了，这些都是我酒吧里面的顾客，你把他们删了，以后他们怎么来找我消费啊？你手机上异性朋友那么多，每天上班的时候这里加一个异性朋友，然后那里加一个异性朋友，我就是要把他们删了。等于你把他的手机通讯录删了，是这意思吗？对。全删了。女的删了的，给他留了几个男的。哦，你看嘛，留了几个男的，他总是这样子，莫名其妙的。哦。之前就是我刚下楼，因为刚碰到我有个同事嘛，有个女孩子，都是跟她一起去上班，然后我就跟那个女同事开了一句玩笑。他就觉得我那个对他很亲热，他二话没有说，上来就给人家一耳光。因为他都是一个人去上班了，结果那天我撞见他跟他个女同事走在一起，人家两个脸都要贴上去了，你说我能不生气吗？不是，那你要打应该打他，你打人家姑娘干嘛？我就是要打他呀。然后那个女的不知道他是有妇之夫了吗？为什么还要纠缠他呢？你应该打他，不应该打人家女孩儿。真坏不是他坏吗？反正我就是不喜欢别人去纠缠他。啊，这个我们都理解，谁愿意自己的所爱跟别人分享？没有人愿意，是吧？当时我是不是解释过嘛？我有个同事住在我家附近的，我没跟你解释过这个事情吗？我跟你说过吗？你们这才结婚1年啊，就为这点事儿闹成这样，你们俩怎么认识的？上班的时候认识的。你以前也是他客人是吗？不是，就是以前在酒店里面上班嘛，他也在里面上过班，然后我们是一起做服务员的。哦，过去你是在酒店做服务员的是吧？
对，哦，这么认识的，是同事是吧？嗯，是的。后来为什么嫁给他呀？因为我喜欢他呀。当初我不顾我父母的反对，就执意要嫁给他嘛。当时的时候，我家里面并不是很同意嘛，因为知道他家庭条件都不是特别好，所以说我爸妈就一直反对我跟他在一起。那你的意思是我高攀喽？你等一下，别着急啊，先让姑娘说完哈。后来怎么了？后来我妈就跟我说，她说你要嫁给他可以啊，以后你过得是好还是过得不好，都跟家里没有半毛钱关系，那都是你自己的事情。然后后来我妈就没有管过我的事情了。哦，等于为了他跟娘家决裂了，是这意思吗？嗯，对，反正从结婚到现在，他见我家父母就只见过了2次，而且还是我叫他去的。这是为啥呢？因为他不愿意啊。不是我不愿意，第一次我去你家的时候，我都是那么勤快地帮你家做事，但是你父母还是一样，问都不会问一句。第2次去你家跟你一起，直接是什么？直接是把我关到门外，让你进去了，把我关到门外。那我爸住院那次，那你为什么我跟你说了的？我说让你陪我一起去看他，你都不陪我去看他。当时说我是工作很忙，而且我跟你爸那边打个电话，我跟他说过，我说忙完这2天我就过去看你，而且当时我也瞒着你买了水果篮过去看他呀，但是后面直接被你妈拦到门外，也不让我进去。你事先没有跟我讲啊，而且你又没有跟我商量，反正到我爸出院，我没有看到你的人影。我本来是想这个事情瞒着你，就是说跟你家里面能不能把关系搞好一点，不要搞得这么僵。就是因为我妈不让你进门，然后你就对我家都有意见啊。我对你家里有什么？我是在酒吧上班，多多少少都会喝一点，但不会喝很多。你养家你养谁呀？家是谁呀？反正他现在就是心里根本就没有这个家了。现在你们俩还有交流吗？除了争吵之外，姑娘。平时基本上都不会说话的。等于白天你上你的班，晚上他上他的班。你们完全都不见面了，是这意思吧？见面啊，见面不会说话。见面都不说话。对，2个人根本就不会聊天的。唉，怎么打算啊？这日子还要不要过呀？我这边是想要离婚，因为他总是不太信任我，爱无理取闹。我到底是哪里不信任你啊？那你那次给那个女孩子发了500块钱的红包，你怎么解释啊？当时我不跟你说了吗？同事是找我借的，发了工资是要还给我的。反正我就是看到你已经把红包给发出去了，而且你说他要还给你，后面根本就没有回款的记录。他还给我，肯定你看不到，你看不到你就不相信我了。那你之前你有给我买过那么贵的礼物吗？你一下子就给别人发了500块钱，你让我怎么想啊？我都说了，那个钱是借给人家的，不是我给他买礼物。哎呀，男生不想过了，对吧？对。不想过的原因是他不信任你，对吧？对，老是爱胡思乱想啊！你觉得你很委屈，对吗？是的。所以你想离婚，是这意思吗？对。你们谈恋爱的时候，他不在酒吧工作是吗？没有，就是结婚过后。怎么就结婚之后就要到酒吧去工作了呢？因为是结婚快1年了，一直找不到合适的工作，在酒吧这边上班是我以前老本行，所以说我就想回去工作，因为这样的收入的话会高一点。你们俩商量过吗？作为夫妻当时？当时我跟他商量过，跟他说过。当时我不是很同意，但是他要去的嘛。啊，那你对这个婚姻怎么想啊？他现在提出离婚吗？我现在我还不想离婚。哦，那是为什么呢？因为我觉得我为他付出挺多的。你为他付出挺多的。他家里面不是比较穷嘛，然后我根本就从来都没有嫌弃过他。我一直以为结婚过后嘛，他也会一直对我好，可是根本就没有。结婚过后他就变了。所以你觉得你不值，对吗？我有时候我就在想，我当时的选择到底是对还是错？现在看是对还是错呀？现在就是心里有一点纠结，因为我不想让我父母那边担心我嘛。本来当初是我自己做的选择嘛。可是你这样，你父母更担心啊！我听不到你们2个人现在像一对夫妻一样的生活吗？你们现在像调查者和被调查者在一起吗？你天天调查他，像防贼一样的防着他吗？他要不是因为他要去做那份工作，这就是互动的关系嘛。他现在天天像个贼一样的躲着你嘛。他就是觉得我管他太多了。你规划一下怎么不离婚吧。我真想不到他不离婚的理由是什么，因为他总是爱猜忌我，就是在家里没事干，他就是胡思乱想。不是他为什么？那不都是因为你吗？
因为我什么都是因为我。那我结婚之前我是这样的吗？如果说你对我稍微也那么好一点的话，我会是现在这个样子吗？我结婚以后我怎么对你不好了？你现在就是对我家里面的人，还对我有很大的意见啊！你就是建议我在酒吧上班，在酒吧上班你就觉得我跟他们有关系。所以我特别想问一个问题啊，作为一个成年已婚男人，现在你的工作在你的妻子看来已经影响到了你们的家庭和婚姻了，你愿意为此而换一个工作吗？这个我有考虑过，现在我也一直在找，我心里是想要换一份工作。好，你先生说，既然你这么介意的话，我可以换一份工作。可是我们知道这个世界上除了男人就是女人，换一份工作还有其他的异性，怎么办？那除非他不跟他们联系啊。所以这有一个问题，就是在你看来，到底是因为工作环境使然，还是你先生就愿意去跟一些异性保持你认为的不当距离，是哪一种？你是不相信这个环境，还是不相信他？我不相信他。这就麻烦了，他换什么样的工作你都会不相信的。所以你们谈恋爱谈了多久啊？谈了2年。那2年他怎么样啊？他对我挺好的，那2年。挺好的。就是自从他换了工作以后，他就变成现在这个样子。这些事情我跟他解释了很多遍，他始终都是不听。那你们来这儿想得到一个什么样的结果？我就是想跟他离婚，这么简单。你是想离婚啊？对。可是你刚才还跟我说要换工作呢。之前我要吵架，没有这个家，因为他之前跟我说换工作这个事情，我是考虑过。也就是说现在你不再考虑了是吗？对。你是来挽救婚姻的，我听来听去是吧？你不想离婚？对。我还弄反了，我一直认为他是要离婚的那一方的，结果他不离婚。那既然不想离，为什么不想办法去改变呢？我们且不说这个婚姻到底实质是怎么样的啊，就你想过什么改变的方式吗？除了我去删他手机里面的这个异性的电话，你还想过什么其他的方式做改变吗，姑娘？反正我现在就感觉他心里面根本就没有我了。如果他的心里没有你，为什么还一定要跟他在一起呢？因为我们在一起很长时间了嘛。然后这不是重点啊。那就是因为我很喜欢他呀。你现在还喜欢他？喜欢。喜欢他什么？我也不知道喜欢他什么。反正就是我就离不开他，是这意思吧？可是人家要跟你离婚啊。我不想离婚。你就觉得可以不离是吗？你的生活就一直这么任性的过是吗？我没有觉得我哪里任性啊，因为我感觉每个女孩子肯定都不希望自己的老公在外面就跟别的女孩子那么亲近啊。如果这个婚他就离定了，你怎么办呢？未来？我也不知道怎么办，但是我还是想去挽回。你跟他谈过吗？我指的是心平气静的谈过吗？没有。你又想要他，又不愿意为此而努力，对吧？或者说你做出的努力方式就是吵闹。我没有觉得我做错呀。我2个在现在的生活当中啊，每天他都不信任我，猜忌我，我现在防他像防贼一样，而且我们现在也分房睡。不是，你要没什么事儿的话，让他猜就猜，你干嘛要防呢？你没什么事儿，你要防什么呀？主要是我没有去防他任何一件事情，他自己就是会胡思乱想。好吧，这个婚姻我们看不外乎于几个层次嘛。第一个层次是男生因为工作环境的原因和他在处理异性关系上面有些不当的方式，造成了妻子对他的误会嘛，肯定是有嘛，这个你承认吧？都要承认。所以人家误会是正常的，对不对？但是我没有跟人家做过任何一件。不是非要做了什么事儿才是啊，对吗？你琢磨这件事儿是不是？我说的是夫妻之间啊，感受很重要嘛，这是第一个层面嘛。第二个层面是因为这个让姑娘想起了关于这段爱情和这个婚姻当中所有不好的东西嘛。过去是充满希望来的嘛，什么都是好的嘛。但是有了这个东西之后，所有那些不好的东西就起来了嘛，跟你家里人的关系嘛，孤立无援嘛，然后就变得很糟糕嘛，他的委屈就越来越委屈嘛，他也是委屈的嘛。你们俩所有的点把它对在一起，都是我委屈。2个人没有坐下来静静的去看看到底哪儿我们做的不好，
我们有没有什么方式让我们做得更好一些？其实就是改变那个词嘛。你们想改变吗？我先想问，你当时提出跟他分房是为了什么？就是有一次我看到他跟他那个前女友一起吃饭，然后他跟我说那不是他的前女友，但是我就是看到他们2个人一起吃饭了，然后我心里就受不了嘛，就跟他分房。所以其实分房是为了惩罚他，对吗？对。分房是惩罚他的一种手段，对吧？可是你又想要这个婚姻，你又采取了一个要割断这个婚姻的手段和方式，不觉得很矛盾吗，孩子？你现在冷静下来了哈，你跟我说说你妻子怎么样啊？除了怀疑你之外，除了怀疑我以外，其他都很好，家务活这些他都是帮忙分担的在做。啊，家里的钱谁管？家里的钱以前是归他管，就是说我工资发下来是7成给他，3成归我自己。啊，也就是说，钱还是在一起的，是这意思吧？对，但现在钱不在一起了。为什么？因为他老是喜欢猜忌我。就是现在这钱你们各管各是吗？对，是的。真的是觉得自己一点都没错，对吧？对。这个其实就是他们现在婚姻最真实的现状。2个年轻人很无力，曾经相爱，用女生的话说，我曾经因为爱情，我放弃了我的父母，我背叛了他们。为什么在婚后你用这样的方式来对我？男生说，为了想让我们更好，所以我选择了一个我更擅长的工作，而恰恰这份工作让你们的情感越来越远，2个人就无力地待在原地，用争吵的方式彼此伤害着。这个道理应该怎么办啊？我们听听老师们的建议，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想先问一下女生，你现在在工作吗？我本来有工作的，然后现在在考驾照嘛，打算把驾照考完了，找一份稳定的工作，然后继续上班嘛。实际上刚刚我听到2位这个不同的态度啊，一开始我也误会了，我以为是女生提出了分居，她就准备离婚了，但事实上看起来并不是这样。可是从你们的言谈当中，实际上我觉得女生内心还是强势的，她有优越感。可是为什么在这个婚姻走到这一步，当男生那么坚定地提出离婚的时候，女生还非常的犹豫呢？我在想，一方面可能是因为感情，还有一方面是你不愿意面对这种所谓的失败吧。因为你毕竟为了这个婚姻，这段爱情众叛亲离了，所以你不愿意面对这样的结果。可是这种结果并不会因为你曾经付出了多少就有所改变。我看赵川反复地问男生，他的态度都是很坚决，他想离婚，他不希望被这样的爱裹挟着、猜疑着继续走下去。而我从女生的回答当中似乎看到，你没有在这个家庭之外有任何的退路。今天我要说说退路这个词。所谓的退路，不是说你给自己找好下家，而是说当你遇到感情或者婚姻变故的时候，你还有其他的可以让自己立足这个世界的本领，可以不被这个事情这么痛苦的纠缠下去。就如同你在路上踩到了一滩烂泥，你这个时候一直在想着跟这个烂泥纠缠吗？还是说干脆我把这只鞋甩了，换上一双新鞋继续往前走呢？女生，我似乎觉得你没有这样的勇气，可能是因为你的人生还没有开始，你就把自己装在一段爱情和婚姻里，所有的一切都放在里面了。还有一种可能，就是因为你觉得我背水一战，我现在放手太不值得，我的身后没有我的父母，我也没有其他的路可走了。所以我想说的是，考完驾照，抓紧时间找到工作，在这一段相对的冷静期里做好自己。我相信这个可能是你们处理目前矛盾的一个好方法。你也不会过多的把所有的精力都投注在他身上，每一天去翻他的短信，看他发的红包，这样其实你很累，他也很累。关注自己，爱自己，好吗？谢谢。好，谢谢周青老师。其实给你们建议我挺纠结的，
我想再和男嘉宾啊再确认一下，你提出离婚到底是一种想要打胜这场婚姻里的战争的一种手段，说白了就是你是威胁对方的，还是你真是想离婚？给一个明确的答复。也不是说我要真实想打赢这场仗，然后想真想跟他离婚，我只是想让他改了他这些坏毛病，不要每天对我这么猜忌。你让他改是吧？对，问题都是他的，你没错，是吧？对，所以你说你必须改，否则就离婚，是这个逻辑吗？是的。好，你真就这么对吗？你真的就能做到问心无愧吗？第一，我们不是说酒吧这工作里面全都是单身汉，不是吧？做什么工作，最关键变不变心，或者说会不会影响你自己的爱情，都是你这个人。你真做的跟那些异性都没有任何的跨过尺度的行为吗？真的吗？你发那红包真是借人钱吗？真是吗？你的妻子明明她不愿意让你去和那些异性那么聊天，你为什么还要聊？你还跟前女友去吃饭，都被看见了，还说那不是我前女友。做人要坦荡一些，或者说做人要讲点良心，好不好？这个女生是有问题，但你就这么没有问题吗？口口声声的把这个离婚当做一个条件，这个女孩对你的付出不少，你太狠心了吧？女生，你在这场恋爱当中处于何等卑微的地步？卑微到好，我只要能把她周围的一些诱惑全都排除掉，删掉异性联系方法，打她女同事的耳光，我不让她做这件事情，真就能解决问题吗？你能改变她吗？改变不了。你唯一能够改变的自己，自己的心态。你是认为之前为他付出的太多了，对不对？不甘心，不甘心认输。我为他，我跟我自己父母决裂呀。我为他，我做出这么多的妥协呀。我为他，甚至于说我分房睡，我也不跟你离，钱和房现在都分了。实质上，其实已经你们是离婚的状态了。有这么一句话：不听老人言，吃亏在眼前。也许你的父母因为有了一些生活当中比你更多的经验，他们可能看出一些问题，多和他们聊一聊，好不好？听听他们的意见，但真正是要找到自己，好不好？别这么作践自己，行不行？行还是不行？现在做不出决定，好好想想，好吗？认真的想想，没他你过没他的日子。像周军老师说的，考完驾照之后自己找一份工作，好不好？先找找自己，可不可以？可不可以？我好好想一想。好好想想，就这样。好，谢谢曲总。我先跟女生说一下啊，在你今天所有显示卑微的背后，是你极度的任性。当时父母并不同意你们两个在一起，但你还是跟他在一起了。你的公主病太严重了，从小被父母惯大的。所以才有了在今天他的强烈的反击，在这样的婚姻关系当中，我看到的是你们的对立，是抗衡，甚至分居。古言说得好，床头打架，床尾和。作为一个妻子或者一个丈夫，你们在婚姻关系当中，那吵架是非常正常的。但你把沟通的桥梁全部阻断，并且任性的制约他，删掉他的电话号码，让这个男人今天的反击就是离婚。我们往往新婚夫妇啊，你们两个1年没有小孩，这种离婚率是非常高的。我们任性的结婚，又任性的离着婚。我们很多年轻的夫妻会选择用3个月甚至6个月去筹办一场浩大的婚礼，向全天下昭告我们结婚了，我们相爱了，但却没有办法用1年的时间去相濡以沫的听听对方想说什么，听听对方想要什么。所以对于这场婚姻的现状，我是感到非常的惋惜的。但我想对男生说一句话，你今天不要试图赢过这个女生。如果我是你，是一个聪明的男人，好好疼你的女人，而不是试图用离婚的方式去跟她较量，想赢过她。婚姻中没有谁赢过谁，只有谁不懂得珍惜谁。送给你们2位，谢谢。好，谢谢贺总。他婚前也这样吗？没有。他婚前也查你吗？婚前的时候从来没有查过我。从来没查过。
他为什么婚后就变了呢？你想过这个问题没有？我有想过这个问题。请给我答案。可能都是因为我这份工作的原因。你可拉倒吧！刚刚主持人已经说了，他婚后之所以这样，是因为他为了你变成了孤家寡人，跟父母走远了，所以他能抓住的只有你。所以你从来没有认真的考虑过这个问题，因此在婚后，你也没有选择去看他的父母，更加加剧了他的孤独感。他在结婚的过程当中，他违背了父母的意愿，要跟你在一起，但你并没有做出十分主动的行为去缓解你和他父母的关系，你不积极。我没有不积极，我每次去的时候都是被拒之门外，我进都进不去。你娶了别人的女儿，养了20多年的女儿，你去了被拒之门外你就走。他的父亲病，你有多重要的工作，那是多么好缓解的关系。他姐姐还主动叫你去，你却不去，你积极吗？到了手就不再去维护这层关系。事实再一次证明，父母的决定是对的，但父母的做法是错误的。我们很多人都会认为，父母为什么每一次他的决定都是对的？难道父母比我们更懂爱情吗？难道父母有火眼金睛吗？难道父母会未卜先知吗？他怎么就能把事情看得那么远呢？拥有丰富的生活经验是一部分，但其实更重要的是，父母为什么每一次几乎都能够判断对，是因为他了解自己的孩子，他知道你是一个冲动的人，反对之下你依然结了婚，你甚至不愿意用与他共同的时间来争取父母的认同。父母在反对的时候，你们可以用你们自己的实际行动和坚贞的爱情来证明我们可在一起可以幸福。但有些人偏偏不，我非得恶心自己父母。所以父母知道你很冲动，父母也知道你是一个没有逻辑的人，所以你才会冲上去打别的女生，而不是管自己的丈夫。父母因为了解自己的孩子，所以才知道自己的孩子在恋爱的过程当中每天脸上所呈现出来的状态，说什么样的话，做什么样的事，他才能够隐约的感觉到他现在谈的这个男人到底合不合适。而事实上证明父母也是对的。我其实注意到刚才3位老师在说话的时候你没怎么听，所以曲伟问你问题的时候你是懵的，你时常处于自己的一种状态当中。我相信当初父母反对让你跟他在一起，你也是这种状态。但父母的做法真的是错误，恰恰是因为反对，所以才要沉默，让你们自己去发现问题。而恰恰是父母强烈的反对，才加深了你们的快速结合。我看台本上说，你父母当初在反对你的时候，曾经说，如果结婚之后有任何问题，他们不插手。他是说过这样的话吗？这样的做法是极其错误的。这无异于说，即便你犯了任何一样的错，你也是咎由自取，我们不会管。但越是这样的压力，越会逼使自己的孩子想要证明我的这次选择是正确的，所以才加速了你的冲动。没什么好建议的，我就觉得你应该现在回到家里，而不是跟他分房睡，应该回娘家，回到以前跟父母之间的状态，没什么不好说的。即便是自己选择错了，在父母面前认个错没有问题，他们依然是你的父母。当你得到了父母更多的包容，缓解了你和父母之间的矛盾之后，你的视野会非常开阔，父母会帮助你来回顾这1年的婚姻、2年的恋情、3年的共同时间，你才能够看得清楚很多事情，你才知道这个男人值不值得你爱。跟父母好好商量，聊一聊，家门始终是向你敞开的，在父母面前承认错误不丢人，好吗？就这样。好，谢谢涂老师。有了闺女之后，就对这种事儿特别敏感。敏感在哪儿？我就想，如果是一个臭小子第一次上门的话，我给他拒了；第2次拒了；第3次他还来，可能我这门就开了。但是这小家伙在描述他第1次之后，就马上是仇恨了。他们不待见我，我为什么要这样？
哎，小伙子，我是你的客户哎。你说你喝这个酒，不喝。2天又来了，喝这个酒不喝，第3次你还向我推销吗？会。为啥呀？因为这个酒，如果推不出去的话，我就赚不到钱嘛。对呀，所以啊，这话你听见了？换而言之，你爸妈那儿我供不下来，因为你上着杆子要嫁给我，所以我还能娶你，我还攻克他们干嘛呀？听懂这话了吗？为什么我们说长者是有智慧的？家有一老，如有一宝啊。他的智慧就是来自于对生活的思考，而来自于生活的思考，恰恰是能从生活的一些细节当中来发现一个人身上本质性的东西。那个时候你没有听，今天我希望你听听老师们的话，我也希望你能听听老师们的话。如果这个婚姻你还想继续，或者说你离了婚之后，未来的生活里还想能找到幸福，我希望你不要太功利，学会点宽容，其他的没什么。好了，接下来的时间留给你们。是，以前呢很多事情是我做错了，但是你也不应该每天就这样猜忌我、不信任我，老是喜欢无理取闹的跟我吵、跟我闹。我知道以前或许我太冲动了，因为你的一些话嘛，我就感觉心里挺委屈的。但是那些冲动的话，我以后都尽量去改。毕竟我们在一起那么长的时间嘛，而且2个人的性格都是彼此了解的，所以我还是想继续下去。唉，谢谢2位啊，请回。来，我们看看他们自己的选择是怎样，请开门。行了，这是他的态度，这是他在这个节目现场的态度。有话跟他说吗？我就觉得，毕竟在一起那么长时间嘛，就感觉，还是挺遗憾的。说一句话啊，姑娘，第一句，回家；第二，一个男人铁了心要跟你离婚，特别是像这样的性格的男生，多半都是有原因的。回去先梳理一下3年吧。先自己梳理一遍，用自己的思维方式加上今天老师们说的方法去思考一下，消化一下，然后再做决定。真的你想明白了，离不离婚其实变得都不重要了。22岁了嘛，要长大嘛。记住以后不在冲动的时候做决定，回家好好的思考一下，好吗？谢谢你，请回。